蔡医师，小朋友打呼啊，有哪些征兆是需要就医的呢？可以跟我们分享吗？好啊，有3种情形代表特别严重的打呼。第一个是几乎天天都打呼，而不是偶尔才发作一次。天天都打呼代表他的症状是比较严重的。那第二是他不仅打呼，而且都张口呼吸，嘴巴完全都闭不起来，因为这代表他的鼻子或者腺样体完全遮盖，所以张口呼吸也代表很严重。第三是他的症状很明显，如果他白天注意力都没有办法集中，整天动来动去，过动症静不下来，那学习也出现困难的话，这种就代表他症状严重。以上3种症状出现，都建议及早来看医生。原来是这样，因为小朋友打呼很影响到他们的生长发育，那真的很重要哎。对，及早治疗，那生长才跟得上。